Hello， 乔老师又来到乔老师的玩具开箱时间。今天我们来跟大家介绍一个品牌，叫做 Bumblesto。那又有人称它为眼镜牌。那它其实最主力的商品就是我们看到一般市面上的那一种精品。OK， 为什么叫精品？精品其实日文的原意，它其实就是要奖品的意思。它在日本，它的贩售方式其实是就放在交易店去做夹取，然后你可以得到这个奖品这样的方式。除了日本以外的其他国家拿到的就是这种海外代理版本。好，那精品它其实包很多不同的 IP。那其实最著名的，比如说《航海王》啊，或者是像最近比较热血的《我的英雄学院》这个漫画，或是最近最火红的一部《鬼灭之刃》，它有出相关的精品商品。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主题比较 focus 在最长寿的 IP， 最长寿的漫画主题，那就是哈咩哈咩七龙珠啦。那我们先从这个比较小盒的标准盒开始跟大家分享跟开箱。Bumblesto 里面呢、啊，就是它有分很多不同的系列啦，比如说造型王的系列啦，比如说 EXQ 它是 for 女生的啦，或者是像比较可爱的 Q-Plastic， 它其实就有分很多不同的系列去开发出不同规格的商品。那今天我们开的这个，它是超市悟空，这就是造型王的比赛参赛者所做出的原型新商品。我们在盒子后面这边可以看到，这边会有记录原型师他在做参加这个比赛这个活动，然后的一些记录。那里面就是他雕出来的这件作品。那当然，我们看到外盒啊，它其实就是这样的，里面基本的样貌。那最重要就是这一个，这里有一个正子，就是很多玩家追求，比如说在日本的版本。它国内的版本就是金阵，那我们这种海外版，它其实就是像有白阵啊或银阵，有各种不同规则的阵子。那像这个是东印的阵子，好，它其实里面都已经是彩色涂装完成品了。它组装非常简单，它基本上是没有任何组装说明书的，它有基本的位置，然后所以大家玩家们买到啊，看那对应位置直接拼装就可以了。正面的地方啊，都会再带一些阴影。然后比如说脸部的涂装或者是眼神的部分，它其实做的都不错。那背面就比较单薄一点，因为它毕竟要节省成本嘛。因为我们买到的这种海外版，它其实就日币定价设定在800块日币，所以玩家们买到可能就400多块、400-500块这个范围，在这样的售价区间，那你可以得到这样的作品，它就算一个高 CP 值的一个商品。好，再来这个系列它比较特别 ，GX Materia 应该是。那这一个特别就在它有一个特效件，因为一般在精品要有特效件的商品非常的少，所以它这个就是诉求就是在特效件的部分。那它的包装方式都一样，就是这样的包装方式。然后它这个会有一些里面的内容物就有点落差了，它有一些这种需要组装的部分。好，这个直接就是一体成型。OK， 我们可以看到它直接就有这个8%的龟派气功，还有两片这种塑胶的特效件。那我们待会就用斜口钳把它取下，然后装起来给大家看。好，我们就稍微的把它编排一下，那气功的一些射线。好，我们这样简单组装完成，基本上它没有一个规范，就是你要怎么装，它每个孔位都可以合，那你就自己去编排，看你要的效果。我觉得这种效果也不错，它有一个气功的感觉，而且它在手部的涂装这边有特别做出那种，就像那种蓝色的反光，就是它那个发动出来的气功反光效果，我觉得也不错。那整体我最喜欢这种七龙珠，它的这种雕塑，它原型在创作的时候这种力道啦，然后那种肌肉切割的感觉，它没有说故意做的比较软烂的感觉，因为毕竟七龙珠它是这种比较硬派的形象。接下来直接开箱这两个，这两个系列也算是近期比较新的一个系列，叫 Maximatic， 它其实就是稍微比所谓的 Grantista 再稍微低阶一点，它的售价也是设定在日币800块。我们它的外盒水准就已经跟前面的介绍的一般标准盒又有点不一样，所以其实这个系列也非常的大卖，因为它价钱一样嘛，可是它的品质又更好。这个的最大特色就是高 CP 值，因为它的大小又比刚刚前面介绍的比例又更大。那刚刚我们前面有提到，它这样的一个作品产品线啊，它其实的好处就是它后面还会推出，比如说下半身是一样的，然后上半身换，比如说悟空是超级赛亚人形态，然后它的动作再稍微改变，那它基本上就是节省它的开发成本，那又可以多出不同的造型。像现在的悟空啊，它其实整体的外观就蛮符合现在的潮流。好，就是一般悟空人民法锤形态。好，再来这个也是 Maximatic， 它是之前的版本，主要是它这个
金属涂装的这个头发。好，那我们这件主好就是超蓝悟空。那其实整体它的任何力道，然后整体的外观跟它量产上色的质感都还不错。最大的缺点应该就算这个底台了啦，可是我觉得它可能就成本考量，它用这样的设计方式。Bombesto 还有另外一个产品叫一番赏，那一番赏其实不管在台湾或者日本啊都非常火。那像这个系列，它其实就会把一些特别的版本，那它会把它做成一般海外限定版本，然后在海外贩售。那像这样的一个大小的规格，通常一般的市面上的价钱差不多落在1000多块左右。它整只就是用这种比较高级的炮壳，那抗震效果比较好。看，其实不用这个，这是乌吉他。这个版本它就会推出，像我刚刚前面讲的，有不同的异色版本。好，那七龙珠它最大版本差异，除了衣服上的一些色差以外，最明显的就是头发颜色。它可以是一般形态，或是超蓝形态，用这样去做很多不同的差异化，那它产品就越来越丰富。那整体除了这个刚刚说的头发最大的差别，那裤子上面的颜色啦，还有腰带上的颜色，还有脚踝上面这个蓝色，它做一些不同的差别，然后让玩家更多的选择。好，再来我们介绍这个 2D 配色版本，它又有别于一般的 2D 配色，它是灰阶的 2D 配色。那其实它非常特别，它全球限量就一件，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是我涂的。官方有推出这种 2D 配色版的超级赛亚人悟空，那个也是非常夯。那比如说像航海王的鲁夫啦，这些知名的角色，在这种比较大的比例，它都会推出 2D 的配色版。那今天乔治就要教你涂出属于你的灰阶 2D 配色版的悟空吧 ，Go！好，我们来将这一支 Maximatic 的版本的悟空，然后来把它改一些它的颜色的部分。但是这是有点不一样，特别规划了一下它的色彩。我们上网找了这个资料，我们将这 Guantista 的彩色 2D 配色版变成灰色 2D 配色版，我们来参考它的配色，参考它整个灰阶的色调，然后去将这件悟空改成 2D 配色，我们就试试看吧。Too easy， 超好开的，好的开始。我们现在尽可能的将一些它的这个身上的分件，我们可以解开的就尽量把它解开，因为分件越分的越多，我们上色起来它的干涩会比较少。我现在比较担心就是头啦，这个头比较难拆。好，我们前面完成了补土的覆盖，那这个补土覆盖啊，大家可能要花一些时间，因为它原本的底色比较深，所以要慢慢有耐心的薄薄的一层一层这样覆盖。好，那我们这次主要做的就是一个灰色调的 2D 效果。那其实这个方法我觉得很简单，其实你就是把所有的彩色然后转换成灰色调，去用灰色去铺成整个所有颜色的分布，那其实就会有很好的效果了。再来，我可能会将这个橘色的裤子啊，再喷一个比较深色的灰色，让它做一个它的基础色调是深一点的，这样可以做出它的裤子跟身体的颜色做一些区别。那最深的灰色应该是腰带这个地方，因为它是蓝色嘛，蓝色转换过来它的灰色调会比较深，所以大家都依循这一些不同的灰的调性，然后去做出我们的 2D 效果。我们在做 2D 涂装的时候啊，这最重要的画法其实就是我们选的笔你要选对，就是各种不同的大小的笔，然后针对不同的面积的需求。那最重要就是边界要分得很清楚啊，然后再来你平涂的过程，你涂的那个线条要利落，那再来就是上面涂出来的大面积要均匀，不能有那种不均匀的现象啊，或者是有笔刷笔触的那种感觉。上面身体肤色的地方，我都保留补涂这种比较浅的灰色，差不多在 20% 的阶调。那再来啊，裤子的橘色差不多落在 40%， 然后鞋子的深蓝色又在更深，可能我们就落在 60%。 所以基本上我们把黑到白拉出10个阶调的话，
那肤色这边我们可能就是用前三到四个阶调，就是从0%到40%的这个阶调去做这个色块的分色，那这样看起来它才会有每一块不同的颜色的区别，因为你不能全部都用同一的颜色去做区分，这样看起来就是平的。那裤子的地方啊，我们直接先大块面积，我尝试用线条去做分割，那后来决定用大块面积先将整个大的这种色块的地方先分出来，先分出两个块面，然后再拉出最浅的跟再一个最深的，这样这个四个阶调就完成了。在 2D 涂装最重要就是要注意一个光影的变化，基本上灰阶的话更麻烦，它是使用黑灰白去表现出不同的明度的差别。我们这次光源设定就是右上到左下的方式，那我们在设定光源的时候，大家要有一个基本的方向，就是光线是从哪一个方向来，我们就要确定那个方向是亮面，那反过来的地方它就是阴暗面，那阴暗面的地方我们整个就是用比较深的灰色调先打出大色块的阴影，那后面我们再慢慢的拉出更深的线条以及更亮的受光面。第一个最简单就是针对它的皱褶凹陷的地方，没办法受光的面积，它就是阴暗面，然后我们就针对这些地方去画出暗的部分，那就用色块的方式去画。水漆器特别在这种浅色的时候啊，它干燥前跟干燥后会有一定的色差，所以建议在操作之前一定要先稍微的涂一下，了解一下颜色的变化，干燥后的变化，不然很容易会画出不是你预设的那种颜色。好，我们做这种 2D 涂装，它其实还有一个最重要的技巧，就是你在配色的时候涂的过程要从浅的涂到深的，如果你逆的涂回来，很容易会有叠色覆盖不均匀的状况，所以建议先从浅色慢慢的加深会比较保险一点。完成之后，我们再来做一些影子的效果，特别针对脖子的下缘，就是下巴会遮到脖子的阴暗处，以及这种腰带后面的这种影子，我们把它再刻画出来。
好啦，看起来是不是非常简单？整个涂装的过程就是那么样的轻松容易。其实我觉得最挫的就是我最后在做这个眼部的涂装，哇，那真的我憋气憋到快死掉了。那如果你有兴趣做这种2D 涂装，那基础的概念其实非常简单。比如说你加一个颜色，比如说今天我们是要做彩色的橘色的裤子的话，就把它分成三种不同的色调，比如说比较浅的橘色，然后正常的橘色，以及稍微偏深的橘色，那你可以用咖啡色去代替啦，你把它的色调降低，彩度降低，那就可以当暗面。说起来简单，可是其实基础的操作方式大概就是这样。那掌控好笔涂的技巧，那还有比如说水性颜料或者是油性颜料，它整个稀释的比例，然后平涂的比例，还有最重要就是最后的保护漆。因为如果你有一些细微的笔触，可以用保护漆，我们选择用消光保护漆去帮整个笔触降低，那整体作品就看起来有那么一点三分样了。所以不用担心这样的 2D 配色水涨船高，买一支属于你自己最喜欢的 Bumbristol 的精品角色回来，直接拆解涂起来，好不好？就可以直接改造出属于你自己配色的这种独一无二的精品。那记得还想看到更多最火红的 Bumbristol 精品资讯，继续搜寻 Bumbristol 的官方网站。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我们点进来。还想看乔老师改造什么不同的作品？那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那乔老师的模型改造，下次见喽。那记得去追踪 Made Works 的频道。啊，这我亲了，多赚5000 ，Go Go！ 那我们下次见喽，拜。叫做 G X Magic， 是不是 ？Mag 那这是什么？哎，修刚啊，怎么发音呢、啊、？Materia。GX Materia GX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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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teria 是吗？好 GX Materia 好了，就这样。